来，物件拢藏好啊。啊，敢确定好势啊？是啊，你要爱的香槟吼 ，OK； 你要送的玫瑰花嘛 OK， 一切 OK， 剩小姐未来的尔啦。我办生日啦，啊，阮姊啊甲嘉文小姐拢会来，啊，你叫小姐要送啥？雄雄讲伤紧啦，我是讲嘉文小姐啦。夭寿啊！即摆听到嘉文的名，都会足紧张的啦。啊，我头一遍哦叫警察了，啊，头一遍讲输赢的时阵，心脏拢无跳遮紧的。哦，即摆约束时间你要到啊，我即摆是愈来愈惊。惊啥？啊，嘉文小姐一定会来啊。煞唔知伊会来，我阁知影伊会穿甲真水、真水、真水。我是惊我一看到伊穿甲遮尔啊水着，我的脑筋就空，啊，唔知影要讲啥啦。啊，万不离哦，今仔你想要讲的话拢袂记啊，要安怎？恁大幸福都看今仔日啦。放心啦，我敲一个电话吼，问因交代啊啦。你即马就把相片摕出来看，把这样呢看好调，看好久就会习惯，习惯了就会当豆豆啊，把你想要讲的话讲出来。你低头啊，嘉文女神啊，伊是女神呢，根本是互人安尼看就惯死的。没关系，没关系。李建华，阿姐，你漂泊规世人哦，到今仔日上无胆。哎呦，姐啊，我今仔日哦是真想要订到，哎，不过一直无法度订到啦。我即摆才知影，对嘉文这种女神来讲，查甫人缘投无效啦，因为女神甲凡人真正是有距离。那呢？你听我帮你红伞嘞？我就是伫咧等一个奇迹啊！即摆奇迹出现啦！哈哈哈哈！嘉文，你今仔日打扮了真水，真正足用心的。你看建华就甲我欢喜啊！当然啦，伊遮尔有心意邀请我，我若无盛装打扮，唔就伤失礼啊。搁再讲，袂影互寿星失望啊！你是拍算要徛伫咧外外笑，无要去船顶过生日啦？去你买当笑啦！生日快乐啊！你哪会来？我来替你过生日啦，啊啦，无原因嘛。伊是啥？新党的，伊是我的前翁，叫张正浩。船顶客满，无位啊？是无位，还是你无捌当？张正浩，你是来找麻烦的是吧？我是来交朋友的。嘉文，迄天是我唔对，我应该将心比心，我应该安尼凊彩批评你的朋友啊。迄天你离开了，我有好好反省啊。我已经想通啊，我想要甲这个外在好好熟悉一下。啊，不过就唔知影你有这个巴掌。啊，即摆我无甲你印好，就袂使我敢若袂大办无巴掌的款吼。你会当莫想勉强啊，会当继续活无要紧，因为我相信嘉文对你看法应该是袂改变的。好，我今仔日做生日，心情好。你要去哩，我互你去哩。啊，不过我歹听话先打头前。第一，你不准拍歹气氛；第二，我甲嘉文的红线，你不准卡掉。我讲的，我希望你做到到。若无，我就请你伫个河中落船，啊，我等一个救生圈，互你家己收转来。我相信我讲的，你应该拢做会到，安尼无甲你为难，真合理啦吼。你放心啦，我会遵守规矩的。
因为我无希望嘉文对我印象不好。这你也会记你讲的话，嘉文。你聊好哈。好，来，跳。多谢我首先爱感谢我阿姊替我办这个 party 啦。啊，你不管是真心真意，还是虚情假意，我拢收到啊。啊，那嘉文女神伫我身躯边，以后我的人生就无啥物通好计较啊。今仔日哦是建华的生日啦，多谢大家来到来呢。建华，这是阿姊给你红包。阿妹。哇！这济哦！我一直希望你会当手卡西手，完全拖你兄弟这条路。你是有在做，啊，毋过做无完全。啊，毋过今嘛，你有一个一定爱做到到的理由。这是阿姊予你的创业基金，希望你会当开创你的事业，嘛开创你的未来。多谢阿姊啊！要不过这钱遐尔啊济，我袂当白摕啦。我看呢，以后做啥物合法的生意，这钱就算你入股投资我啦。啊，以后我会加倍趁转来互你。好，我就等你看。拄则你讲一点有讲唔对啦，唔是开创我的未来，是开创我甲嘉文的未来啦。你真的就300了。我是拄着你才会安尼呢。啊，你唔是讲有准备礼物要互我？我无准备呢。哦，无要紧啊，就准讲你安尼双手空空吼，你若会当甲我牵条条，安尼我就袂计较。骗你啦 ！Happy birthday！ 我去看买嘞。这运动鞋，你的意思是，我受过大考啊，配你袂得过，所以你希望我运动呀？真唔是咧，我本来是打算要送你一双皮鞋，是讲你要开始你新的未来，会当穿我送你的鞋啊，每一步拢踏了足好足在，啊嘛真体面，平步青云。啊，毋过该皮你穿了袂自在，所以我想想还是决定哦，送你运动鞋。互你哦，用上适合你家己的方式开始你新的人生，会当哦，参像即马同款这样活泼，自由自在做你家己。真正女神就是女神啊，拢替我这个凡人设想好势，真正足大心，足了解我的。你放心嘛，我袂互你失望。出来，还我！好啦，你要创啥？大个，你平常时对我遐尔好，你生日我一定要表示一下嘛。好啦，要表示啥啦？大个，我决定，我这世人要缀在你身躯边。靠腰，这是天法，敢是礼物？哎呀，始终嘛。大个，你看，我正前缀在议员边变立委呢，代表哪？代表我旺啊！好。大个，我缀在你身躯边哦。保证你将来会趁钱甲趁水，五子登科，名利双收啊！好啦，你的好听话我收来吼，我以后就唔望你这个招财大甲我牵成啦吼。免客气啦。啊，那你我就莫问啊，我知影你一定无准备的，莫甲你问，你较免歹势，莫。
圆梦的习惯啊。因为我的爸爸妈妈就是伫我生日这天离婚的，所以自迄天开始，我就知影，我不管是啥物愿望，拢袂实现。不过今日我决定，我要下愿望啊，因为这个愿望真有可能会实现。天公伯啊，拜托，一定要让我实现。嘉文，把你带我来。嘉文介意狗，我是叫你用狗把手指摕来，你扮做狗要创啥？哎呦，狗兴准就歹控制嘛，我想袂到白风啊，所以家己来啦。啊呜！这个女人这个多欢喜嘞！你闪一边啦。嘉文，玫瑰花代表热情。手指代表查甫人对查某人的约束，这两项加做伙哦，就代表以后每一天我对你的心意还阁热情，我要用我的热情甲你保护掉。我希望你会当答应我的求婚，以后就对我。建华，你求婚啊，陪输咧小细汉同款。歹势啦，即马求婚哦，对你来讲可能伤过赶啦。不过，无要紧，我会等你答应我为止。即马就先请你把这个手指收来。是你家己讲，你唔惊等的哦。所以你即摆意思就是答应啊？才无咧，是你家己讲你愿意等的呢。我只是暂时先把手指收起来，等咱两个感情较稳定，我才考虑是不是要 say yes。即马先 pass。pass 嘛无要紧，你若有考虑，我都有机会啦。咱来跳舞。你可会跳舞？我真好。三太子的舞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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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。兄弟啊，hin阵哦，像是恁兄弟，我是来讨笑的。阿彪，阿仔，我来讲哦，咱的代志人讲才巧，今日的代志先结束。这不是你讲的准则。
表哥用不了着，故事一定甲我讲出来。我今晚要安办？你搁想要走？你今晚走你有输啊？你知无？江宏杰，你真好大胆嘞！你敢走嘞？我是来甲你斗相共的啦。反过这么强不要紧，真侪对你真不利。你来研究李建华，啊若无你稳死会使无啦？我讲笑伊啦，这话我不你讲过。好啦，既然卖丢毒啊啦，你不能错啦，你别搞叫啦，今年啊你哎呀哎！进来！不要跑出去啊！进来啊！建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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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阿姐，建华，建华，叫我，你今晚敢看怎？真无爱听，不过这首歌嘛真温暖。多谢你啦。这无啥啦，我是医生，救人最应该。多谢你叫我兄弟，这条我袂欠你。先别讲我这，你暂袂医啦。水里。